开播由赵露思、陈哲远和马伯骞共同主演，剧中妹妹商智由赵露思饰演，哥哥商言则由马伯骞饰演。商言被迫辅导妹妹功课，因听不懂而起争执，甚至拿抱枕互打。根本就没有讲明白。你学不会，你还怪我。最后商言大吼，让商智超委屈，直接大哭。妈，叫不出来了吧？回去给我学去。而花絮也是出两人斗嘴的影片，只见马伯骞流利讲着台词：“是你补习，而且我不想让个我不认识的家教来我的房间。”轮到赵露思时，突然口吃，有够可爱。我也不想要个不认识的家教来我的房间。赵露思甚至还帮西瓜削皮，直接变黄瓜，还当场啃起来。哇！让陈哲远和马伯骞眨眼掉下巴，直喊西瓜皮不能吃。西瓜皮是不能吃的哦。谁告诉你的？他吃给你看。